开始下驴，下雨天。哦吼！开门啊！肯定是好吃啊，人那个，那怎么搞的？哎呦！他说这车驴好，这不和上车差不多吗？都那么个玩意儿，哪好了？也不咋好。下驴了哈。走，这，这跟骡子似的嘞，跟小马似的，嘿嘿嘿嘿，跟小马似的这个驴，红色的。哎，今年咋着有个3个俩的这活玩意儿哈？咱回来找的大，还没找啊？大啥啊？好了。这，他都刺激人味儿啊！这玩意儿，看这，它就这么个玩意儿。炸！行了，这是驴生的最后一站了哈。我这个接下了。驴生的最后一站。那怎么干进去？呀，你看这个驴尾巴这么大来的，啊，这个驴尾巴这么大。小骡子的尾巴似的，我操！啊，哗的进，见一个进都进，好，那么一个不进的话，他就一个都不进。干，好，抢啊！驴挤驴，抢啊！抢着进圈。这外边下雨了，还想进圈。拔过来。就剩下最后2个。看往这里赶呢？不，这来。我一圈，好了。打这个头，打这个头。啊，确实比上车强啊哈！我走近一看还强点儿，那车现在也不强啊，操！那是强一稀乎啊，看着。比上车强一稀乎吧，没什么大劲。这驴标也不好啊。走！哎，吼！照！运动健将，这是总共是31个驴啊，差不多。
这上一车30个驴，上车30个驴33万，这一车31个驴33万，多一个驴，多一个驴就是啊，标能瞧的，干毛那个大，干毛那个大，这反正这活驴杀着也，我说这样驴杀着也不挣钱。这不多大人是吧？哎，不巧，不巧。也不巧这玩意儿。好了哈，喜欢的哈，给来个强烈推荐啊！有好几个人非得要个卸驴的视频，这卸驴的视频给你拍摄完了哈，给个强烈推荐哈，感谢各位哈。